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近日，国产单机系列游戏《仙剑奇侠传七》对外发布了试玩版本，并且招募玩家参与到测试。此外呢，游戏主题曲《相守》也已经发布，该歌曲秉承了仙侠风骨和古典曲风，讲述了仙侠世界里的江湖情长，由周深深情吟唱。周深在2014年参加第三季《中国好声音》，以一首《其余的欢颜》获得了导师们盛赞。后呢，凭借着《贝加尔湖畔》获得了好声音年度金曲奖，为周深在娱乐圈奠定了基础，被更多人赏识。此后的周深一直都是影视剧 OST 的专用户，演唱过数十首 OST， 大多数都获得了不俗的成绩。动画电影《大鱼海棠》印象曲《大鱼》是周深第一次最令观众惊艳，也让观众们对这首歌的记忆是挥之不去的，余音绕梁的开始。同时，这首《大鱼》呢也让周深荣耀加身，获得了第七届牛耳奖年度的金曲歌手奖，而且这首歌呢还是十大金曲之一等等。就连其他的影视剧 OST《梅香如故》《此生唯你》等也是如此。周深拥有着优质的嗓音，纯质而且优美，空灵且干净，这种嗓音在如今的音乐圈很少见。周深拥有着别人没有的嗓音，而且周深的声音百变，一首达拉崩吧，一人分饰多角，嗓音变换连接的毫无瑕疵，让观众们惊艳，刷新了观众们对他的认知。其次呢，如果说影视剧 OST 是他代名词，游戏界的 OST 也有他的一席之地。在周深的音乐才能被更多人熟知之后呢，各大的游戏的主题曲也开始找上周深了。2016年就为网游《水浒 Q 传》献唱了主题曲《临安初雨》。此后呢，周深在游戏圈的知名度开始打了出去。2018年演唱了手游《云上雨衣》的主题曲《云上雨曲》和游戏《天下明月刀》《移花门派》主题曲《梦留别》接线发出，《梦幻西游 3D 版》手游《追梦》主题曲《为爱追寻》，《龙之谷二》手游主题曲《卡布勒船长》等都邀请了周深来演唱。深深子在游戏界的 OST 中也有了一席之地，就连《王者荣耀》当中大乔孙策英雄主打歌《微光海洋》也是由周深演唱的，而且周深在游戏里边演唱的主题曲也受到不同游戏爱好者的喜欢。这次周深又带着《仙剑奇侠传七》的主题曲《相守》来袭，你们期待周深的天籁之音吗？你们认为周深的哪首歌让你迟迟不能够忘却呢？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